3个月的狗子乱叫还乱拉，他妈已经受不了了啊！把狗给我们发过来了，这狗叫小元宝子。然后我们一会儿看一下这狗到底是个什么情况，给它稍微调整一下子。这是他妈送的一些东西，还有它的笼子和垫盘。小伙挺轻啊。这个狗先接在这儿，咱们先让它缓一会儿，看看这个家长说的话啊，还有个保证书。行。 小元宝到家了，大厅看见老弟，